新鲜流行多一点，烦恼压力少一点，健康有机再多一点，职场甘苦推开一点，生活资讯流行文化一次到位，上载咯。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舒伟的 PUB 最正点。好，10:05，欢迎回到第二小时的 PUB 最正点。好，我们这一小时邀请到的是台湾犬只教育训练协会的执行长曾博颖来到现场，欢迎博颖。主持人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哇，好开心又见到博颖了。博颖之前来跟我们分享都是他自己因为在国小的时候妥瑞氏症发作，然后面对人生的很多的挫折啊困难啊，但是他一步一步往前走，所以我当时访问博颖的时候，博颖他要出国去念书啊，是没错。你现在已经回来了，甚至在国外已经工作一段时间。对，在国外工作一段时间，然后也回来了这样子。你在国外攻读的是什么？然后做的研究又是什么？我在国外攻读的是公共卫生的一个系所，那我做的是妥瑞症相关的研究。那我在国外工作的也是在妥瑞症研究中心，在 UCLA 的妥瑞症研究中心里面工作，这样子。对啊，你在那边工作，最大的获得是什么？最大的获得是，我是唯一一位，就是呢，不是医生的身份可以跟诊的，可以了解到那些妥瑞症小朋友，尤其是那些妥瑞症患者他们的一些生活遇到的困难啊，或者他们的一些状况是什么这样子。我觉得我在国外学习到还蛮多的，就是跟妥瑞症跟身心障碍相关的一些知识，跟一些学养这样子。对，后来也受邀台湾犬只教育训练协会担任执行长，对，你也接受了哈。对，那这一个协会主要做的事情有什么？这协会主要做的就是发展身心障碍者的工作权。那就是除了导盲犬之外啊，我们做的我们没有做导盲犬的之外的身心障碍工作权，就像是泛指妥瑞症工作权，还有自闭症工作权，还有接下来我们会做的癫痫工作权。哇，对，我记得上次博颖来的时候带了一只妥瑞症的工作犬，对，那是 Amber， 对 ，Amber 也跟着你到美国去。对 ，Amber 跟着我坐飞机，然后坐在我脚边，跟着我到美国去。嗯，然后在就是美国的时候也是上下班啊，然后跟着我去进入学校啊，进入办公室这样子。嗯，他是你最好的伙伴。对，所以你当时就是在台湾有了这个 Amber 的陪伴啊，觉得最大的不一样是什么？最大的不一样是当我很焦虑的时候，其实 Amber 有受到一些因为我们有跟一些国际的一些训练单位合作，所以我们知道怎么样就是训练妥瑞症工作犬哦。那 Amber 有一个技能是压力疗法，他当他知道我很焦虑的时候，他会整个人啊整只狗扑在我身上，那他可能身上的某一个脚的重量啊，或者他身上某一个部位的重量会压在我身上，那我这时候我可能正在妥瑞症的症状当中嘛，那我就会分散注意力，就是到这个压力上面，我就不会这么的专注在我的抽动上面了。是，就是要分散你的注意力。对对。那如果说大家更 focus 你，因为像博颖他是从国中开始，这个国小的时候就妥瑞氏症发作。那大家都会不理解妥瑞氏症，所以就会把它当作怪咖，或者是会觉得说你为什么一直捣蛋发出怪声音。对对。所以博颖就非常的很，就是在求学过程当中也是蛮孤单，也很多委屈啦。对对对。但是渐渐大家越来越了解了哈，妥瑞氏症之后也渐渐明白哈，他们可能在这个平常的时间当中，他可能会有一些什么样子的一些动作啦哈反应，那你就比较理解了哈。理解其实对于妥瑞氏症或者是其他的身心障碍朋友来说是非常重要的。是没错。那像 Amber 这种工作犬哦，
因为以前大家都想说啊，导盲犬，大家对导盲犬就蛮熟悉的哈。对，没错。但是因为我们节目介绍了各种的工作犬，我们还有这种警犬类的哈，警犬类还有可能是这个气毒犬，然后上次来了一只血迹侦测犬哈。那我们之前也访问过这个导盲犬的主人啦哈。导盲犬也有来过我们的电台哈。那之前博颖带了 Amber 就是妥瑞氏症的工作犬。好，那今天其实带来的是 Amber 2.0 啊。对， Amber 2.0 对。好，大家今天没有看到直播，但是它是一只很小只的狗狗。对对对，它是一只接近两个月，现在正在养个性的一只小 puppy， 所以它可以从它出生开始训练它吗？它还不能训练，但它是开始就是让它接触到各式各样的环境啊，让它养起它的个性这样子，还有让它就是见多识广，它就会见怪不怪。OK， 那几岁它可以开始训练？大概半年的时候，它就会开始进入。训练的阶段了，这样子。OK， 好，那像这个博颖，因为之前也蛮多媒体报道了哈，因为他的人生故事也蛮激励人心的哦。他面对自己的病症，还有重重的困难，他其实后来也申请到了美国很好的学校，然后到了国外去就读之外，他也把这个研究妥瑞氏症的相关的一些研究也带回来台湾哈。那像妥瑞氏症哦，如果听众朋友还是不太理解的话，你就简单的跟我们讲一下妥瑞氏症这个病症好吗？妥瑞症呢，它会简单来说，它会有一些不由自主的抽动。那抽动就分为可能是生理型的症状跟动作型的症状。那这些症状都是没办法控制的，也是不由自主的，也是不愿意的。那这些症状就是可能从头到脚啊，或者是各式各样的声音都会出现这样子。对，我记得之前博颖来我们节目分享的时候有提到说，你从小到大其实最担心的就是在一个密闭的像是公共电影院啊，电影院或是公共是的场所卖场啊，也是一个密闭的空间。还有例如说交通工具上面，对，你坐高铁啦，然后坐捷运啦，大众运输上面，因为当你们越来越紧张的时候，它可能表现出来的症状就会越来越明显。对，那大家就会更关注。关注这样。但这几年大家越来越理解很多不同的这个状况之后，你觉得有比较友善吗？我觉得有我觉得有，因为我觉得就是媒体的一些宣导，还有一些民众的知识的提升，有加帮助妥瑞症更就是加深民众对于身心障碍者的一些正面的印象，还有让更多人知道妥瑞症是什么这样子。那像工作犬来看的话，因为我们一般知道说导盲犬它可以帮助视障的朋友他们在走路或日常生活当中会更便利那对于像你们目前正在进行的像妥瑞症的工作犬或是自闭症的工作犬，这些工作犬对你的帮助，像你刚刚讲到可以减轻压力之外，还有哪些帮助啊？其实这个就很有趣哦。我在国外的时候其实一开始接触到这个工作犬的因缘，是因为就是有一个医生，他因为我的症状真的很严重，那他就跟我讲说那博弈你要不要尝试一下 surface animal， 你要不要尝试一下就是这个就是工作犬的这个方式。那我那时候也是跟普罗大众，就是台湾的一般民众所想象的是一样的，就是我看得到路啊，我可以自己知道方位啊，为什么我需要工作犬呢？结果就上网去查资料，查一查资料才发现说，原来工作犬在妥瑞症上面是有不同的运用的，他们的专业科目是不一样的像是呢，小时候呢，我很常因为妥瑞症的症状发作，所以我会倒来倒去，东倒西歪，然后我脚会扭伤啊，我身体会撞伤啊。那工作犬还有一个最大的帮助是，像是我在美国妥瑞症研究中心工作的时候，其实呢，那边有好多小朋友都有妥瑞症工作犬哦。因为妥瑞症工作犬还有一个最大的功用是保持他们身体的平衡哦，对，贴紧他们的脚边，保持他们的平衡，他们就减少很多意外的产生。所以原来这个像
妥瑞症他需要工作权，并不是我们一般想象的，就是诶他只是能够帮助你引导你走路而已，他还可以帮助你身体的平衡。对，他们有不同，他们可能共同科目是一样的，跟导盲犬，但他们的专业科目是不一样的，怎么帮助这个身心障碍者的状况是不一样的。那如果以妥瑞症的这个工作犬来看的话，他们要训练多久才能够成为这个妥瑞症患者周边的这种工作伙伴、生活伙伴？基本上呢，他们是要训练他们要经过很多的过程哦，包含他们要经过一些共同训练啊，还有就是这狗喜不喜欢人啊，人喜不喜欢狗啊之类的一个过程。那其实他们需要经历大概一年半的时间左右，才能够顺利的就是上线工作。那包括了这个身障者本身，他也是他的主人，对不对？他也变成是要跟他朝夕相处。马上回来哦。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舒伟的 Pop 最正点。好，10:18，欢迎回到 Pop 最正点。我们今天访问到的是台湾犬只教育训练协会的执行长曾博颖，他今天也带来他的这个生活上面的伙伴啊。即将等他再大一点的时候，就会训练他成为这个妥瑞症的工作犬。是，没错。哇，他好乖，好稳定哦，真的。你带来这只也叫 Amber 吗？对，它是 Amber。对，那 Amber 它现在一个半月，然后它整个也很不怕吵，哎，对，它就很稳定的待在旁边陪着你。对。那如果说它的性格不适合的话，就会就是会寻找其他的犬只吗？对，如果他的性格不适合当工作犬的话，我们机构其实有一些变异的方式，就像是让他变成一个就像是他大学没有毕业，至少也有高中毕业，那他还是一个有受过工作犬训练、专业训练的一个犬只，他可以走入家庭。那反而走入家庭之后，他是变成行为是非常良好的，比一般的家犬还良好。是，所以我们其实也不排斥是训练更多的犬只，就像是我们有训练，之前有训练很多的米克斯当成工作犬。因为呢，就是我们也不放弃有任何狗狗他们成为工作犬的可能，只是到后来他们如果有一些环节，因为工作犬的细节是需要很刁钻、很注意的，所以它只要有一个环节不符合标准的话，它可以变成一个很好的家犬，它不一定可以成为工作犬，但它可以成为一个很好的陪伴一个主人啊，陪伴一个家庭啊，这样子。对。那因为你们的协会创立的时间也没有非常的长哈，那你们创立了之后，其实也一直都致力在这个犬只的训练，然后可以帮助更多的身障的朋友了哈。那你们这些犬只的这个怎么样招募他们呢？我们会去收容所去找寻，我们会去一些就是呢，网络上有人会说，诶，我们会有一些犬只要提供给别人认养，那还有一些方式是有一些民众的捐赠。对，我们基本上是透过这些方式来找寻到我们的犬只的。对。那因为犬只的这个训练师也很重要哦。对对对。那你们怎么样去寻找这犬只的训练师啊？我们犬只的训练师，我目前有个训练长，那训练长他是很资深的训练师，那他也知道怎么样训练妥瑞症跟自闭症工作犬。那还有接下来我们会着重在就是接下来我们第三个目标会着重放在癫痫工作犬的训练上面，帮助更多身心障碍者。是，那包括像自闭或是妥瑞或癫痫，因为它都是不同的病症，对，所以它需要的协助也都不一样，都不一样，他们的专业科目都不一样。就像是癫痫工作犬是很有趣的，它是闻气味的，它在就是癫痫症的朋友发作之前，它会先嗅到那个气味，它快发作前的气味，然后并且提醒它说你要停，可能它正在开车，然后就提醒它说你要停在旁边哦，要吃药，可能用吠叫或什么，那它同时间可以解决很多问题，解决社会的安全问题，解决这个患者的一个健康的问题，还有保住他的生命，然后也解决了很多就是安全上面啊，这例如说可能发生什么意外的问题这样子。哇，所以他是在事情还没有发生之前，他就可以先去提醒这个主人。对，没错。那像妥瑞呢，妥瑞工作犬他最
最需要的技能是什么？最需要的技能就是可能他会保持我身体的平衡。那尽管我说我小时候会跌跌撞撞，那直到现在我还是会跌跌撞撞哦。所以我觉得土瑞镇工作犬他会贴紧我的脚边，而且他在我需要的时候，他会很清楚的察觉到我正在焦虑，然后他会用压力疗法，然后就是整个人扑在整个狗会扑在我身上，那让我感受到他的压力，那我就会转移注意力这样子。对，因为这个你之前带到美国这那一只大 Amber， 好，那一只大 Amber 陪伴你的时间比较长，他大概陪伴多久？大概半年，半年多，然后还陪你到美国，他算是台湾第一只，也算亚洲第一只工作犬，对，他等于就是同一只工作犬，他等于上了飞机，还坐在我脚边，坐在你脚边，对，他也是史上第一只，就是除了导盲犬之外，坐在我脚边的工作犬这样子。是，那像你们在国外，因为也是会有很多陌生的情境，或是比较焦虑的状况，有没有曾经什么样的例子，就是他帮助了你哪一些部分？我觉得他帮助我的部分是无时无刻的帮助我，因为其实你知道国外的工作犬他们只会写他是 service dog， 他就是不会写他到底是什么样的障碍，因为国外他们会认为写怎么样的障碍，例如妥瑞症啊或者自闭症，这个是个人的隐私，但是我不忌讳啊，我就是写出来妥瑞症工作犬，我就写 Tourette syndrome service dog， 所以大家其实看到我觉得这个人怪怪的，但是他看到狗狗的背心，他会知道哦，我是妥瑞症患者。所以这样子其实狗狗也是间接的帮我唱权，让很多人知道妥瑞症是什么，还有让别人知道我有妥瑞症这样子。你在国外念书的时候也有碰过就是有身障朋友他旁边有工作犬的吗？有，我同学就有。对哦，那他是什么状况？他是自闭症的一个朋友这样子。是，那他的工作犬也是陪伴他生活啊工作啊学习都在旁边。对对，而且重点是呢，工作犬的介入呢都是在于在国外的研究是指出在黄金的疗愈期，就是早期疗愈的那段时间，如果能够有工作犬的介入的话，这个小孩子的发展，他的一个未来的发展，还有一些他的就是一些状况会越来越好这样子。对，那像如果说有听众朋友他可能是有身障的需求，例如说他可能也是妥瑞，然后或者他是自闭，那他也想要有工作犬陪在他旁边，他可以怎么申请，他可以怎么做？我们有官方的网站这样子，搜寻台湾犬只教育训练协会，那我们的官方网站上面就有申请的流程，还有申请的表格这样子。那一般申请都可以申请得到吗？其实我们呢现在很需要更多的量能，所以我们只有一位的训练长，那我们需要更多的量能，是我们更需要更多的训练师，更多的资源，更多的帮助，才能够造福更多的身心障碍者，有多一种选择哦。所以呢其实现在待排队的就是需要工作犬的人就是有一定的数目的，有一定的数量哦。但是就是犬只或者犬只的训练、哦，对犬只的训练啊，犬只的一些培养，我们还是需要很多的资源，更多社会的一些帮忙的这样子。因为博颖到了国外去，然后也把这个相关的知识带回来，所以像你们的协会也会跟国际的组织有一些接轨、哦。有，我们都有定期的开会啊，定期的通信啊，定期的一些书信往来，甚至是视讯会议哦，就是我们怎么样的经验交流啊，或者一些训练上面的一些交流这样子。那其实工作犬呢，身心障碍工作犬在台湾是非常新颖的概念。因为呢其实没有人，大家所知道的工作犬就是哦导盲犬这样子，大家比较不知道其实还有其他的，像是妥瑞症工作犬啊，自闭症工作犬啊，癫痫工作犬啊，心脏病的警示犬啊、哦、还有很多很多各式各样的工作犬、其实呢就是在国外已经行之有年了、但是在国内其实是很多人是都还不太知道的这样子。是，所以你们要把这样子的一个概念来跟大家分享了哈，对，就是说身心障碍朋友可以
更不孤单一点，对，他可以有得到更多的帮助，除了医疗上面的，对，然后复健上面的，生活当中他可以有一只工作犬陪伴他，对，他可以多一种选择，对，多一种。那像这种担任工作犬的犬只的种类大概以什么为主啊？我们其实呢不挑，我们机构的核心价值理念是我们不挑品种，我们挑的是个性。OK， 所以呢，刚刚我也所讲的是说，米克斯也可以成为工作犬。只是呢，米克斯的成功几率当然会因为血统来说，黄金猎犬跟拉布拉多他们成功几率真的是比较高的。但是呢，米克斯真的是相较来说是比较低的。但是我们也想要解决很多的问题，所以其实米克斯不是不能够胜任，而是他们可能在他们要担任工作犬之前，他们不能够有太多。多的一些创伤经验吧，是，例如说他们小时候被受在流浪街头啊被虐待，或者有一些心里面的一些创伤经验，他们可能就很难成为一个工作犬了，因为他们可能就有一些禁忌了，他们狗狗的一些不能被碰哪里，或者不能怎么样这样子，对，所以要这个训练一只生长的工作犬，他的确也是需要一段时间的训练之外，也要看这只狗狗本身的性格。对，没错，稳定度，稳定度，还有它可以被承受训练的程度到哪里，这样子。因为博颖之前是到美国去念书，也在美国工作嘛，哈。我看到你们的资料提供，就是说在美国每122名生长者当中有一人使用工作犬。对。那在台湾就悬殊比例差很多了。对，差很多，对。这是一个在国际上行之有年齁，但是在台湾可能就是一个比较新颖的概念。对，真的是。那像你们在倡议的时候会遇到什么样的困难吗？我们在倡议的时候遇到有些人其实他们会不懂什么是不懂，例如说妥瑞症为什么需要工作犬，那甚至就是会不懂说为什么这些其他的身心障碍者会需要工作犬，因为他们其实长期间就是因为台湾就是只知道导盲犬的概念是比较深刻的这样子，所以他们会不知道为什么其他的声音障碍者会需要这样子的帮助。但是因为博颖上次跟我们分享了之后，就是包括了工作犬他身上的背型，好，就可以让更多人理解说原来他现在如果有一些跟我们不太一样的状况，是因为他是生长朋友，但是他会更 friendly 的，更友善的去面对生长朋友他们需要的帮助甚至是他们不需要异样的眼光，他们需要被合理的对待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再来继续访问博颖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舒伟的 Pop 最正点。10:33，欢迎回到 Pop 最正点。我们今天现场邀请到的是台湾犬只教育训练协会的执行长曾博颖。博颖来跟我们分享为什么身心障碍者需要有工作犬啊，这多了另外一种选择。那就以博颖本身来说他是妥瑞症的患者，那有了工作犬的陪伴之后给他很大的帮助跟给他很大的力量，那他现在也投入到这个台湾犬只教育训练协会那其实你在教育训练协会当中因为一回来台湾之后你就接了执行长嘛齁，所以其实责任还蛮重大的。对对对，没错。那你们这个协会的大概短中程的目标，你们大概有哪一些？我们短中程的目标，当然在短程的目标，我们是会希望是能够尽快的加入到国际组织，加入到那个国际辅助犬组织。那长程的目标呢，当然是希望我们可以培训出更多的工作犬，去帮助更多的身心障碍者他们的生活品质这样子。那像你们现在有这个工作犬帮助的身障朋友来说，他们的这个例子跟他们的经验大概是如何？他们的经验就像是我们就是现在目前上线的工作犬有两位，有一位是妥瑞症，那一位是自闭症的朋友。那位自闭症的朋友呢，其实他的改变就非常的大他从原来就是他原本的一个
讲话模式是低着头，他不会面对，不懂得怎么样去面对人群讲话，嗯，也不知道怎么样去面对人。到了这只工作犬的介入之后呢，他知道怎么样去跟人群互动，他知道怎么样去正确的与人沟通，而且也促进了他与社会之间的连结。嗯，我觉得这是对他帮助最大的。这样哇，那一只工作犬陪伴那位朋友大概多久的时间？已经三年了。那算蛮久的嘞，对对对，哦，已经两三年，那对他的这个帮助跟改变就非常的正向，是没错，因为就是我们知道不同的身障的朋友，他也有不同程度的状况哈，例如说，如果以单妥瑞症来看的话，妥瑞症他也有轻中重嘛。对嘛，然后这个可能在你比较焦虑的时候，它呈现的这个样貌也都会不一样。但是这个身心障碍的工作犬，如果它在你旁边可以帮助你，不管是在你的生理上面，在心理上面，在社交上面，它的协助是非常大的。对，没错。那像你们去跟这个像有需求的身障朋友沟通的话，他们大部分都能够理解这一块的需求吗？其实我们有跟相关的就是机构啊，相关的像是病友团体啊，我们都有一些很好的联系。嗯，那他们也都知道，其实这是一种方式可以提供给这些朋友的一个解决他们声音障碍的一个管道，这样子，方法之一了，方法之一，对，没错。只不过就是现在有在训练类似这样身障工作犬的机构多吗？就只有我们而已。就只有你们啊？就是训练妥瑞症、自闭症就只有我们而已。哦，而且。对，就是全台湾就只有我们。那所以现在已经上线服役的工作犬，你刚刚讲说有两组嘛？对， 对， 对。那在训练当中的工作犬，现在目前有几只？有三只。OK， 那他们等于就是你们要观察他们的训练状况，一个阶段一个阶段。对对对，然后我们要定期的带他去各个地方去社会化训练，例如带他去百货公司训练啊，带他去电影院训练啊，带他去各个地方，让他搭电梯也好啊，搭手扶梯也好啊之类的，这样子。嗯 ，OK， 就是要看他的临机应变的状况，对，还有日常的训练有没有用在工作场域。对，没错。哦，因为像这个是很细耶。就是它变成说你要去集结很多的国内外的经验，然后还有国内训练的重点，而且还有一些就是呢，你看在美国训练出来的工作犬，在台湾可能有一些风俗民情，或者我们的一些因为我们的一些就是环境的一些不一样，对，所以训练出来的工作犬当然会有一些的差异性。哦，对。那像之前 Amber 陪你到美国去哦，就是他适应的也是很快就适应了，很快就适应了，对。哇，这个也是需要一些天生的才能吧。对，还有之后的，当然很仰赖是之后的训练。那像 Amber 那时候坐飞机，这么长程的飞机，他也是第一次这么长程的。对，他也长程，而且我们要签那个就是狗狗他有经过专业的训练，他在长程的飞机上面他不会便秘这样子。对啊，他一定要签这个像是一个合约书。因为一般狗狗是不能坐在那个位置。对，旁边的啊，对，那 Amber 的确也没有便利啊，但是他们的签署是你们要怎么样保持他的身体健康之外，在健康的前提之下，然后让他不会便利这样子。哇，对，那你 Amber 做得到这样子？那你那时候就非常确认说 Amber 他做得到？对对对，哇，所以 Amber 反而还。Amber 还反而还比我更镇定，我反而搭飞机的时候还比较焦虑， Amber 反而还安慰我之类的。对啊，因为在飞机上你也不可能说走到哪里去啊，好，你说在高铁上面你还可以走到那个车厢连接的中间啊。对。但是在飞机上面就比较难，就是一个密闭空间。对，没错。所以那趟的飞行就是 Amber 也给你很大的一个支持的力量。是，没错。那其他人会不会很就是？比较就是投以这个比较好奇的眼光，会啊会啊，会觉得这不是导盲犬，那它是怎么样的一只工作犬呢？为什么可以上飞机呢？这样子，
其实也是一个台湾的首例啦、哦、所以就是大家会比较注目一些，是是，然后那你就会一个个解释吗？我会大概的解释一下这样子。哦，好，那像您刚刚提到说你们的这个训练中心训练协会当中有这个训练长嘛，哈，那训练师他们在台湾要成为训练师要什么样子的条件呢、啊？其实训练师呢，目前来说呢，全世界呢都有一个一定的一个潜规则、嗯、就是其实发证单位都是由民间、哦、所以都没有一个发证单位是有一个政府部门或者有一个什么公部门的一个机关发一个合可的证件，所以都是由民间的机构发的，任何的证件都是民间的机构来发证的、嗯嗯、所以呢，所以就是由此可证，我们的机构也是可以发训练师的证明的。哦，了解。但是训练师也要经过一定时间的训练了，还有对，还有经验的累积这样子。哦，那如果有听众朋友想要成为训练师的话，哈，他需要什么条件？他需要的条件可能是除了喜欢猫狗之外，这是一定的，那之外呢，他要有一些专业的技能。但是训练师的就是像是就是有时候他的训练的一些技能啊，还有一些方法、嗯嗯、他并不是这么一触可及的，马上就可以直接就是变成训练师的、嗯、他需要经过很长时间的不管是观察狗啊、嗯、或者是怎么样去带狗啊、嗯、这都是需要一个很专业的一个过程。因为犬只训练但很重要，就是训练师跟犬只之间要有一个好的沟通啦。对，那有效的沟通是要用什么样子的方式啊，哈，什么样的技巧等等，我想这应该也是训练师非常需要具备的条件。对，没错。那台湾训练师也不好找吧？对，台湾训练师相关的能够去支援，尤其是支援在身心障碍者不一样身心障碍者的工作权上面的训练师，的确是比较难以去找到这样子。嗯、对，那如果说因为你是到美国去做研究，然后念书，那你有研究过就是？亚洲的部分，如果以邻近的日本或南韩，他们这一种身障的工作犬有吗？其实呢、嗯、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现象，我们有研究过日本，日本的法律跟台湾的法律一样，都是跟着美国走的、嗯、现在呢台湾的法律，我们其实我们的工作权都可以做台铁高铁高捷北捷，完全飞机国内线国际线也都没问题、嗯、那重点是呢，就是呢因为我们都有行文给他们、嗯、那但是我们在法律上面我们是灰色地带、嗯、但是在日本呢，其实在整个亚洲地区发展最好的国家是日本跟台湾，但是日本呢是明文规定，除了导盲犬、导龙犬、肢体辅助犬之外的工作犬都是违法的，就等于说，你其他的就是妥瑞症工作犬啊、自闭症工作犬啊，可能在日本都是违法的。但是重点是，我不知道他们有没有相关的训练的单位，但是重点是他们是明文是禁止，除了这样的工作犬，就是导盲导龙肢体辅助犬之外的工作犬、哦、所以其实台湾还是更进步的，更进步一点的。對對對、哦、那像在欧美它绝对就是很合法的，欢迎啊，对 对, 對、哦、而且就是它可以帮助到更多需要帮助的身障朋友、哦、那像这个像训练犬哦，他们这些工作犬在训练过程当中，因为你提到说要带他们到各种不同场域嘛，就是日常的训练之外，他们也要走出不同的场域，因为像主人本身，好，身障朋友本身，他也不会只会在家里啊。对，对啊。像你，像那个博颖，他也很喜欢爬爬照啊，对不对？对啊，对啊。如果说他想要去玩呐、啊，哈，或是他也，如果他要坐船出去，那狗狗也要陪你坐船出去。坐船出去，对。或者说你要去一个比较节庆的场合，像是什么？什么炸邯郸啊，炸邯郸，对，或者说最近在大甲妈绕境啊，打了三剂之后就可以去绕境。你想去绕境的话，狗狗还要陪你绕境哎、欸。对啊，我们的狗狗其实因为炸邯郸就在台东，对，所以我们的狗狗其实都有经过炸邯郸的训练，是哦，就是会近距离的聆听那个，然后会训练它就是怎么样稳定，就是见怪不怪。所以它在任何的场所，它都要比主人更加的镇定。对对对。
就像是 Amber 啊，听到鞭炮声，他完全就是看一下哦，那边鞭炮声哦，哦这样子哦，然后就继续做他的事情。所以他并不是听力不好，他是非常的镇定，他是非常镇定这样子。光是今天来到这个现场的这一只小 Amber， 这只小 Amber 他一个半月，他到目前为止还没开始训练。还没开始训练，但他的个性我觉得他应该就是 90% 他是非常适合的，因为他整个非常淡定。他从你看现在已经45分了，他是一直趴在那边呢，他非常的沉稳呢。对，非常的沉稳。可他平常是活泼的吗？他非常活泼啊，刚刚有多活泼。当时跟工作人员我们这样电台人看到这么可爱的黄金猎犬才一个半月，哦，超可爱的，大家刚刚玩的不亦乐乎，怎么一进来他就知道这个场域不能乱动。他会知道他其实不是累了，他会知道说哎，我正在工作、哦、这样子。对，哇，我觉得这些工作犬真的太厉害。我们之前来的那一只那个血迹侦测犬，哇，他因为平常训练他们是蛮辛苦，他们是警犬类的嘛，哈。对对对。那他那天发现他好像可以休息，你知道吗？所以他就一直坐着很正哦，眼睛闭起来。哇，这些工作犬真的是，很有天赋哈。然后他也可以帮助到他们的主人很多很多的样貌哈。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再回到节目当中哦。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舒伟的 Pop 最正点。好，10:51，欢迎回到 Pop 最正点啊！我们今天现场访问到的是台湾犬只教育训练协会的执行长曾博颖。博颖他身边就有这个妥瑞症的工作犬啊，他陪伴了博颖之前的大 Amber 陪伴了一段时间，而且甚至还陪博颖到国外去哦。那现在这只小 Amber 还没开始训练，因为他才一个半月哦，他就可以等到半岁左右就可以开始训练了哈。但是因为台湾犬只教育训练协会哦，目前可以说是唯一一所训练不管是可以帮助自闭症患者的工作犬哦，或者是妥瑞，那刚才有提到说癫痫的患者也可以有这种协助的工作犬哦。那像协会这样子的成立在运作当中也还蛮需要大家的协助的啦。真的真的。那需要什么样协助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我们其实呢会需要，因为其实呢一位训练师呢一年的产能最高也就只有2到3只工作犬而已，他全职的投入到一个可以训练出来的工作犬，所以我们很迫切的需要更多的资源，是像是我们聘请专业的训练师啊，还有更多的就是我们的协会的基础的一些营运啊，还有一些我们的怎么样让我们增加更多的量能，能够有这些的能力去帮助更多的身心障碍者，这是我们所需要所迫切需要的一些帮助这样子。所以可以就是也蛮期盼社会能够给予我们更多的帮助，是那可以到我们的粉丝专页私讯我们怎么样去就是帮助我们，那或许是到我们的官方网站，我们也有一些连结是可以去帮助到我们，就是一些营运啊或者资金上面的帮助这样子。是，对，好，可以搜寻台湾犬只教育训练协会。那如果很认可这样子的一个概念，或者是你曾经受过什么样帮助，你也很想要帮助更多生长朋友，因为现在蛮多的生长朋友知道有这样的工作犬陪伴，他们也会希望能够拥有了哈，但是因为工作犬的训练，刚刚博颖有提到，它需要蛮长一段时间的，然后还有训练师也需要很多专业的训练师一起加入哈。那如果说你对于这个议题是有兴趣，然后也想要进一步了解的话，都欢迎大家可以到台湾犬只教育训练协会来更进一步的了解。那因为博颖本身是妥瑞症的患者，那他自己本身的故事，包括了他出版书籍哈，他也告诉我们他身为妥瑞症患者他一路走来的心路历程，然后曾经也是觉得人生很过不去，但是现在也走出了一片光明 的路途，然后也是很想要尽自己一己之力帮助更多朋友。对，没错。好，那接下来这个协会因为都还在训练这个工作犬嘛，对，那如果有一些朋友他这个例如说他想要加入
训练师的行列，他也是可以跟你们协会联络吗？他可以去投递交他的履历表。哦，了解，到我们的那个协会官网下面有一个信箱。OK， 对，嗯，好，那去了解到他的背景，我们会再做筛选。是，好，那大家也就是对于这样子的议题有更进一步的理解啊，有身心障碍者工作犬啊，这样子他们可以帮助身障朋友，不管在生理、心理、社交、生活哈，或者是帮助身障者他们在各种能力表现的提升，这个也是从国外看到很多数据，就工作犬的陪伴对于身障者有特殊需求的朋友是有很大的帮助的。没错，没错。嗯，好，今天非常谢谢博颖来到我们现场哦，那也非常谢谢小 Amber， 因为 Amber 实在太可爱了，她这快一个小时的时间，她都在稳稳的躺着，而且她会换姿势。但是我刚刚想说，她是不是睡着了？哈，我们广告时间，博颖叫她一声。马上听到主人的声音就坐起来了，也是很机灵的哈。对，很机灵的。对，好，那下次我看到这个 Amber 的时候，他应该是长得更大了。对 对， 对，几米多几寸哈。那也祝福博颖哦，接下这一个工作之后一切顺利。那大家如果对于这个台湾犬只教育训练协会想更进一步了解，可以到他们的官网哦。今天非常谢谢博颖，谢谢，谢谢，谢谢苏伟，谢谢各位，谢谢。好，接下来继续锁定小玉邱明玉的 Pub 抢先包哦。